主料高筋面粉125克，辅料黄油5克，盐1克，糖5克，酵母2克，薄荷香草1克，培根15克，黑胡椒碎1克，橄榄油，水75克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到2小时，将水、面粉、盐、糖、酵母晾入盆中，再加入培根碎、香草、黑胡椒碎，将面拌面粗面团，揉成团后加入软化的黄油揉至扩展阶段，揉成光滑的面团，放入盆中发酵至 2.5 倍大的面团，取出油云排气，醒15分钟，改成5毫米厚的长圆片，用刮刀划出叶子形状或是人脸的形状，随意入烤箱发酵半小时，取出刷上一层橄榄油，烤箱中层上下火180度烤18分钟左右。烹饪技巧，这些是一个烤饼的量，刚烤出来的口感很脆，现做现吃我喜欢。复合香草、罗勒草、牛至草、百里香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